欢迎来到星光说故事。小朋友、大朋友，请坐到一个舒服的地方，或闭上眼睛。我们要开始说故事咯。今天要说的故事是4只不一样的小兔子。在一个安静又温暖的小镇里，住着2只小兔子，一只叫小新，一只叫小曼。它们有一个超级特别的习惯，不管做什么事情，都一定要一起。刷牙一起刷，刷刷刷，等我一下啦。吃饭一起吃，你咬一口，我才要咬。连上厕所都要一起在门口聊天。有一天，连住在旁边的老乌龟都忍不住说：“你们2个是不是连打喷嚏也要一起呀？”真的一起。小新和小曼很害羞，也很怕陌生人，所以他们觉得只要我们2个在一起，就最安全了。有一天，小镇来了一位新朋友，一只看起来有点可怕的小兔子。它的名字叫跳跳。跳跳的耳朵有一点刮伤，脚上有几个小结痂，连尾巴都有点秃一块。小新小声说：“它怎么那么多伤口啊？”小曼紧张地说：“我有点怕怕的，不太敢靠近。”其实啊，这些伤都是因为跳跳很喜欢到处冒险。他会爬高高的石头山，会跳过小溪，还会去森林探险。跳跳看到小新和小曼，开心地跑过来：“嗨，我可以跟你们一起玩吗？”小新小声说：“那个，我们习惯2个人一起玩。”小曼点点头：“对呀，我们先自己玩就好。”跳跳愣了一下，小声说：“哦，好吧。”他低头慢慢走开了。有一天傍晚，小新和小曼一起走在回家的路上，天慢慢变暗了，风呼呼地吹。突然，草丛里传来一个沙沙的声音，接着一双亮亮的眼睛出现了，是野狼！小曼吓得发抖，野狼露出尖尖的牙齿，一步一步逼近。嘿嘿，小兔子们，今晚的晚餐就是你们了。小新和小曼抱在一起，吓得动也不敢动。就在这时，等一下！一个声音从树上传来，咻！一只兔子从高处跳下来，挡在他们前面。是跳跳。跳跳一点也不害怕，他快速观察四周。他小声说：“你们等一下，我有办法。”接着，他捡起地上的果子，丢到另一边，啪！
野狼一转头，什么声音？跳跳立刻大喊：“快跑！”小新和小曼拼命跑，心脏咚咚咚跳个不停。跳跳最后一个跳走，还故意绕来绕去，让野狼迷路。过了好一会儿，他们终于安全了。小新气喘吁吁地说：“你为什么要救我们？”小曼低着头，小声补了一句：“我们之前都不跟你玩，还一直躲着你。”跳跳有点不好意思地笑了笑：“我知道啊。”小新和小曼愣了一下，跳跳看着他们，慢慢说：“可是我们都住在同一个小镇啊，而且看到有人遇到危险，本来就要帮忙啊。”小曼慢慢抬起头，小新也忍不住看着跳跳。跳跳又笑了笑说：“如果是我遇到危险，我也希望有人来帮我啊。”空气突然变得安静又温暖，小新和小曼心里咚了一下。原来这只他们一直不敢靠近，身上有好多伤的小兔子，不是可怕的兔子，而是一只勇敢、善良，还愿意帮助别人的兔子。从那天开始，小新、小曼和跳跳变成了3个好朋友。小新学会试着勇敢一点，小曼开始尝试新事情，而跳跳也学会更小心地保护自己，让自己更安全地去冒险。有一天，他们一起刷牙，刷刷刷，等我一起啦！你们刷太慢了啦！整个浴室变得超级热闹。过了一阵子，小镇又来了一只新兔子，它叫灰灰。灰灰的毛乱七八糟，身上还有泥巴，走过的地方都会留下脚印。小新皱眉，好脏哦。小曼捏鼻子，我不想靠近。跳跳也捏着鼻子，味道有点重。灰灰开心地说：“我可以跟你们玩吗？”3只兔子对看一眼，我们等一下有事。灰灰低下头，小声说：“哦，好吧。”那天晚上，3只兔子一路上都很安静。回到家后，跳跳躺在床上，却一直睡不着。他看着窗外，小声说：“那时候我也是这样被拒绝的。”他想起灰灰低下头的样子，心里有点闷闷的。小新和小曼也没有睡着。小曼小声说：“好像有点像以前的我们。”2只兔子安静了一下。小新慢慢说：“我们是不是也让别人难过了？”小曼低下头，小声说：“我们好像只是因为害怕，就没有靠近他。”跳跳听着，轻轻说：“我以前也一样，被不认识我的人躲开，所以我知道那种感觉不太好受。”第2天，
3只兔子一起走到灰灰面前，跳跳笑着说：“要不要一起玩？”灰灰的眼睛亮了起来。真的吗？小青说。不过，我们可以先一起去洗澡吗？小曼补充。还有刷牙。灰灰愣了一下，然后笑了。好啊。从那天开始，小新、小曼和跳跳慢慢发现，当他们愿意多靠近一点点，再多了解一点点，事情其实会变得不一样。灰灰也慢慢学会照顾自己，变得更整洁，也更有自信哦。而小新、小曼和跳跳也不再只用第一眼去决定一个人。小镇开始变得更热闹了，4只兔子一起玩，一起笑，一起学习怎么成为更好的自己。有时候，他们还会想起以前的自己，那个会因为害怕而不敢靠近别人的时候。亲爱的小朋友，在生活里，我们常常会遇到看起来不一样的人，有时候会因为不熟悉而不敢靠近，但如果我们愿意多看一眼，多听一点点，就可能会发现，他其实很勇敢，他其实很温柔，他其实只是还不被了解。真正的朋友不是一下子就变成的，而是慢慢了解，慢慢靠近，最后一起成为朋友的。所以，当你遇到新朋友的时候，可以试着先说一句：“一起玩好吗？”也许你会发现一个很棒的朋友哦。如果喜欢今天的故事，别忘了订阅频道或分享。那我们下一集再见喽，拜拜。